盘点情侣灵魂恶搞 No.1， 女朋友睡觉总是打呼噜，吵得我睡不着。于是我找来2个女孩，准备给她一个难眠的夜晚。媳妇儿，这边快起来吧，快点起来！啊！咱家手机。咋真的有声了？别笑了，老公必须跟他搏斗一下。小心一点！我跑了！瑞阳，你没事吧？大半夜你叫我啥呢？我以为他在替你赔了，没回来闹猫了呢。你过来，我给你看看来，看看，幸福小喵，纯情小喵。刚才就他俩吓我的是吧？不是，男方俩合计我，但是我不想听笑声。你别生气，只要你睡觉打呼噜声太大了，跟拖拉机似的，我也睡不着干啥？我这小奶包跟小野猫啊。No.2， 我在后座准备一个镯子，在忽悠女友去后座有惊喜，于是镯子呀，还行吧。那赶紧走吧，我这还没上副驾呢。这没多远了啊，没多远。干啥呀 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到了，到家了，赶紧走吧，媳妇儿。啊，不是这到哪儿了？这谁家呀？我好像走错了。走错了。对啊，你几个家呀？呀，慧儿，这杨哥搁这儿，快来，太巧了，来。小慧儿，杨哥。呀，快，你说这么巧，你怎么知道我要出去啊？就是杨哥想着你就开你家来了，这传说中的心有灵犀，就互相吸引。小慧儿，原来这是你家呀？晨晨家，好巧。啥呀？这手镯怎么和我的一样呢？你可能就猜对了，就这回就。行，刘洋，这咱们玩，我们去逛街吧。那太好了，那我坐这个副驾，晨晨不会生气吧？不能生气。他生气了不会打你吧？不像我，只会心疼哥哥。你怎么说到杨哥心坎里了呢？你以后就坐这儿啊，不光这次坐，以后也得坐，看没？杨哥把慧宝宝都准备好了，以后就你坐啊。看没？就贴这儿了，谁也不好使。杨哥，你真贴心。你俩到底啥关系？我俩就200块钱关系嘛，我给他200块钱，就是陪我演一下戏玩嘛。怎么走没完？刘洋，你干嘛我撕了？一会儿撕。你还走人呢？你快走吧！哎呀，为啥呀？2块钱一个，2个店买的都给你了，行吗？都给你媳妇儿。闹着玩呢，闹着玩。刺激。No.3， 趁女友睡着时，把她的手放进温水里，看看她会不会真的尿床。纸干啥呢？我没事，我擤鼻涕。咋了？丢人咋了？没事，你快好吧，你咋尿了呢？你咋尿那哪去？没事，我拍一个。我把视频发给她的闺蜜，然后再找她们来气于子晨。你俩咋来了呢？杨哥叫我俩来的呀。刘洋，你啥意思呀？我就觉得你尿床，对床不稳，太规矩了，我就想找个人代替。谁尿床啊？哎呀，子晨，尿床就尿床呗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我说怎么一进你家就一股羊圈味儿，沾了白皮，骚动。那你找他俩来啥意思啊？不，误会，我没想找他俩，我就留一个，就是他俩得有个竞争上嘛。我觉得我会讲睡前故事。是吧？白雪公主找到了7个小矮人，从此他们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好看，这故事啊，又长又白。
哎呀哥，我要哄睡，悠悠。悠悠，那我要闹你失眠咋办？睡不着。哎呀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这个。我也会。你有没有？真的，我也会。出去帮我唱杨哥。Number 4。你能不能明白人家心里就特别燥热那种感觉？我找我兄弟来，我能缓解一点我这么燥热。可有一个人，如果我兄弟来，你穿成这样，是你把我的衣服给我泼湿的呀，我也燥热呀。这就你说你那俩兄弟啊？这就我俩兄弟。耶！哥，你们没事就在一起吧，玩这个捉迷藏，天天带你的，挺刺激的。我不玩。那平时咱也是200块钱抓着一个给200块钱，对吧？那咱几个玩呗，就。不知道你说准没？你抓着我们仨，一个人200块钱，36块。玩！我在玩赖的，你就一眼就能查数，和墙边来，我们仨。数20个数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刘洋，你给我看看呀！刘洋，你干啥去？我们那个聊起开心，我们去吃饭了啊！不行，你把不住，你手机我拿走了，我走了。3 hours later. 呀，还有人坐着啊！刚才是烤火啊，吃点小海鲜。就你想去没去上那家，吃出来了，唱会小曲。哎呀，这歌唱的太好了，下回还得给你锁家。给我锁家里！哎呀，你那玩意儿我搁楼下待着，再4点。我没吃啥，没吃我家。Number 5。一到夏天，女友就吹空调盖棉被，我心疼电费，于是 Later. 哎，你脑子啥事，宝宝？这谁整的吧？我看你盖俩大后背，我怕你冷啊。谁叫你这么说呀？太妈的到位了！赶紧把空调给我吃了吧。你别生气，那就调没多大事儿啊。我给你调。好像夏天温度太高，空调烧坏了。哎，我找个人修这个。这就能修空调的呀？穿这样啊？但我俩呢，就是普通朋友，单纯的欣赏而已。欣赏？你想啥呀？不是，就欣赏他专业的技能。走吧，修去吧。你要干啥呢？啊！不是你穿啥呀？这是？这不服吗？显得专业呀。马上就好，马上就好了。着啥急？人家也不容易，小姑娘修空调，你这累呗。这兴真兴旺，这汗这么多汗呢。哎，不行，你快把水给倒了。哎，嫂，那个水是能喝的，那个我是他花的，我先走了，嫂子。哥哥给你钱是吧？对，我闹我玩儿，哎。大家觉得他们恶搞的怎样？评论区留言，关注天明搞笑盘点，欢乐每一天。